你们知道一只猫可以掉多少毛吗？我以前还挺珍惜噗噗的毛，给它攒起来，但是我慢慢发现根本就攒不过来。你们感受一下啊，看看这毛，看看这毛。哎，诺诺，我以为是个小女生不会掉毛，结果跟噗噗一个样。哎，看来这个猫咪掉毛不分男女啊，只分年龄。我当时还担心，我寻思这样不得掉秃了呀？然后我发现我根本就是多虑了。最可怕的还是衣服，你看看有多少毛啊！我基本上每天都要洗衣服和床单，我家都快变成洗衣房了。不过还好有这个 TCL 双子仓洗衣机 Q10，我家这台洗衣机能同时满足分区洗涤和烘干的需求，6000克容量超大上桶和10千克容量洗烘下桶。我这个衣服和床单就可以分开洗，那更健康。而且越大桶径的滚筒洗衣机洗衣服越干净，能够使附着在衣物上的猫毛与衣物分离。还有离子烘揉技术，烘干的时候释放负氧离子，能让衣服更蓬松，没有静电，而且可以快速除去衣服上的异味，高效除菌，从此洗衣服方便多了。咱就是说我这个洗衣服问题解决了，现在新的问题来了，我如何能让这个猫不掉毛啊？再这么掉下去，我觉得我都要吃化毛膏了，真是。